嗨，大家好，我是翁一文牙医，我是一名牙医。不过呢，我也是有做补牙、洗牙这些普通牙科的一些治疗。不过在10多年前，我其实发觉到，原来打鼾，我们牙医也是可以帮到，也是可以成为治疗打鼾的团队一员。所以在10多年前，我就飞去了美国，我上了一个课，叫做睡眠医学牙科。嗯。睡眠医学牙科其实就是教导牙医要怎么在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或者是睡眠窒息症里面达到一个团队的作用。所以我飞去那边学了，上了那个课回来，我就开始帮助一些打鼾的病人。很多病人来到我们的牙医诊所，当我洗牙的时候，如果是说发觉到他们有打鼾的问题，我都会让他们知道，原来这个是一个大问题，它其实是一个潜伏性对你的身体给你的一个警号，告诉你哦，你健康亮红灯了。所以牙医为什么会可以治疗打鼾？其实是因为我们牙医呢，我们可以用我们牙科的方式来扩张牙骨、扩张牙弓，把整个面部的一个结构变宽变大。我们其实可以从很小很小就开始治疗这个问题。至于比较年长的长辈，很多时候年纪大了，肌肉的那个张力会减低，我们俗称的肌肉松弛啦。所以肌肉松弛了过后，如果整个呼吸管道很窄，更容易塌陷，那么就会出现打鼾的问题。所以今天基本上呢，在这短短的半个小时，我其实只是要让大家对打鼾这个问题有新的一番认识，然后也大概让你们知道，如果老伴或者身边的朋友或者家里的，不要说老人家，小朋友睡觉的时候开始打鼾，那么你们应该找谁？你们可以做什么？那个问题的根源出现在哪里？要怎么治本，而不是治标？好，so 我们就不浪费时间，让我来跟你们探讨这个打鼾的问题。好，很多时候呢，一些年轻的夫妻来见我的时候，基本上我现在只是做关于打鼾的一些个案，我基本上已经没有在做这补牙洗牙了，所以几乎我每一天见的病人都是打鼻鼾的。所以很多时候有一些夫妻来见我，都是太太带着丈夫过来的。太太会说：“哇，他打鼻鼾很够力嘞，以前刚刚年轻嫁他的时候没有这样够力的，偶尔啊，他很累的时候就打一下鼻鼾咯，喝了酒应酬去了宴会回来打鼻鼾咯。怎么知道老了过后啊，哇，那个鼻鼾声每天晚上都有哦。然后现在更不得了，他睡在楼上，我在楼下，我都听到他的声音，有些甚至很不客气的讲，好像猪圈这样嘞，我的家。所以打鼾其实，在男性来讲，他会比较早发现到，然后那些如果是年长的一些50、60岁的夫妻，他们过来那个 complain 又不一样了的。很多时候是太太带着先生过来讲，哇，这个从年轻的时候打鼾到现在越来越严重，我都怕有一天他死在我身边，因为他发觉到打鼾的时候，有时候还会窒息，没有呼吸，然后又再继续打鼾，这个我等一下会谈到。然后呢，先生就会听完太太的一番 complain 过后，然后先生就讲：“医生，你不知道他打鼾比我更够力，以前年轻的时候没有的哦，现在不懂做什么，不懂是不是老了更年期啊？医生突然间打鼾起来，而且比我还严重。不过我告诉他打鼾，他不相信。”所以，然后孩子就出来讲话了，孩子就说：“哦，是咯，doctor，两个都在那边比赛打鼾。”所以其实打鼾是一个症状，你的呼吸管道阻塞了。那么打鼾是正常的吗？很多人会说，打鼻鼾就代表睡得香啦，你睡得很好，打鼾是正常的吗？我没有问题啦，我偶尔打鼾罢了。那么打鼻鼾是正常的吗？在我们回答探讨这个问题之前呢，我就要让大家想一想，什么是打鼾？为什么你会打鼾？
为什么有时你很累的时候，工作很忙，喝了一些酒过后会打鼾？这到底是因为做什么？打鼾其实就是一个声音啊，声音是怎么发出的？当两个表面摩擦的时候，就会有声音。好，这一条水管，这条吸管，你把它想象成你的呼吸管道，这里是你的鼻子，一路进到你的胸腔、你的肺部。当你的这个呼吸管道不管在哪一个部分，只要有一粒小米一个东西在里面，可是它没有完全的阻塞的话，那么这个就会形成一个阻力。如果这一支吸管很小，一点点阻力就会导致有声音。你吸水的时候就会，let's say 你喝1米水，突然间有一粒1米塞在这里，你还是可以喝到的，不过就会有声音，有那个这样子的声音。OK，所以你再想象这一个是你的呼吸管道，你把这一粒粉红色的东西想象成鼻子塞，可能你鼻塞，鼻子里面有息肉，可是又不是完全塞，所以当天如果你鼻子比较塞，你就会听到声音，这就是打鼾。打鼾我们不管是那个阻塞、那个塌陷发生在哪一个层面，它都是打鼾。那么我再想想看，如果有一粒比较大力的大颗的薏米，哎呀，被吸到这里了，那么你会怎么样？你还是要把那个薏米水吸上来，所以呢，整个这一个呼吸管道，这个吸管它就会塌陷。当有一颗很大颗的薏米或者珍珠奶茶啦，那粒珍珠塞在这里，你又大大力的吸的时候，整个吸管其实会塌陷，会有一个 vacuum，alright，塌陷了过后，你的水就吸不上，可是你还是会继续吸的哦，你会继续吸，吸到一个程度的时候，这一粒薏米它就会被吸出来。呼吸也是这样，当你在晚上睡觉的时候，如果是某一个地方被完全阻塞了，刚才我说的是局部阻塞，一半 partially obstruct 的阻塞一点点，这个是完全阻塞的时候，你的头奶还是会叫你的身体继续呼吸，而且你的胸腔会扩张的更够力，然后你吸的那个力度会更大，所以很多时候，如果在晚上睡觉时有睡眠呼吸中止症或者是睡眠窒息症，而且是完全窒息的话，你听到的鼻鼾声是这样子，然后突然间就没有声音。不过如果你注意你的老伴，他还在呼吸，不过他的胸腔起伏就会有一点点不一样，他是terbalik来呼吸的。当他这样子呼吸，就是说他要把这一个阻碍物拿走。而且你的胸腔呼吸的时候，有什么东西在你的胸腔上面呢？你的胃，所以很多时候就会胃酸倒流。所以胃酸倒流，当你这样子做的话，你的这个呼吸管道还没被撑开的时候，你的胃酸已经被冲上来了，然后就会听到这个声音，然后又继续呼吸，然后又在，这个我们叫做睡眠窒息症。哦，所以你怎么知道你已经有睡眠窒息症，而且是会有胃酸倒流的呢？每天早上醒来你会卡痰，有些人说哟年纪大了老了卡痰，卡痰其实是因为胃酸侵蚀了那个呼吸管道，导致那个黏膜那边受损了。当黏膜受损，就会有一些粘液产生，所以早上起来第一件事情就觉得口很干，然后呢就会会吐一口痰，可是你又没有生病，又没有咳嗽，这是胃酸倒流。如果再加上晚上有打鼾，那有可能就有睡眠窒息症。好，那第三个状况，如果是说这一支吸管没有阻塞，不过呢这边破了一个洞，那么你的水能够吸上来吗？会很难咯，你会有那个声音，这也是打鼾。哦，这个情况就好比
你是用鼻子，你的呼吸管道是从鼻子到胸腔，可是你的嘴巴，因为某一些原因，可能鼻子阻塞，可能肌肉的那个张力不够，就开着嘴巴呼吸。当你的嘴巴打开，你用口呼吸的时候，间接性的你也是会开始打鼾，因为当你嘴巴呼吸的时候，你的舌头会跑去哪里？它就会掉去后面，就阻塞在这一个层面造成阻塞。哦，所以希望大家了解为什么会有打鼾。所以这个时候你们告诉我，打鼾是正常的吗？打鼾应该是不正常的。打鼾是一个病症，打鼾就代表你的呼吸管道发生了一些小变化，有可能是你的软组织阻塞了，变大、发炎、阻塞，有可能是你的肌肉松弛导致在那个呼吸管道的某一个层面，它已经塌陷了。所以打鼾是不正常的，不管是 baby、小孩子、成人、老年人都不应该打鼾。一旦发现到打鼾，你就开始缺氧的。好，刚才我们说的是何谓打鼾？打鼾是什么？打鼾就是一个声音，打鼾的声音意味着不同的阻塞程度。那为什么我们会打鼾？正常的睡眠状况，我们是通过鼻子呼吸的。如果呢，老爸老妈有一些有做太极的、打气功的，你不会看到有人打气功这样，没有的，都是那个气要细而缓，那个气一定是从鼻子吸进去的，而且你的舌头一定是抵着上颚的，舌抵上颚。我有一个病人，他带他的太太过来，他说我太太打鼾很够力，doctor 你看他。然后我就告诉他，打鼾很多时候是因为口呼吸，因为他太太是长期口呼吸的。当口呼吸的时候，舌头就会掉去后面，然后他就在这个层次阻塞。有一些是嘴巴闭着，鼻子塞了，不能呼吸，他就打开嘴巴呼吸，好让空气可以进去。所以，我们治疗睡眠窒息症，如果是要治本的话，我们除了要确保整个呼吸管道是没有阻塞的之外，我们也要复健。何谓复健呢？我们要教他，你的呼吸要从鼻子呼吸，你的舌头要回家，舌头回家就是舌头抵着上颚。我一讲了这句话，那个先生就说：“Doctor，舌头不是应该抵着上颚的咩？如果舌头没有顶着上颚这样就不能打气功了哦。那个气功最高的 level 是舌抵上颚，它是练气功的啦。”我说：“哦，是啊，所以打气功啊，练气功啊，打太极啊，做瑜伽这些，为什么人家会越做越健康？因为它改善了整个呼吸的方式。当你的呼吸方式改善了后，你的身体的血氧成分就会提升，你的整个身体健康，整个状况就会改善。而且练气功太极的时候，不光是练气，它还练面部的一些肌肉，呼吸的时候会练到呼吸管道的一些肌肉，所以肌肉就不容易松弛。当肌肉不容易松弛，很多这些问题就迎刃而解了。那么很多时候我们看到打鼻鼾的一些病人，他来找我们的时候，其实我们问清楚，他从小就开始口呼吸，所以家里如果有小朋友的话，请你们注意，小朋友在睡觉的时候，如果是这种 pattern 呢，你就要小心了，他有可能以后就会越来越严重，而且呢会开始打鼾。小朋友一旦口呼吸，你就要马上找出为什么他会用嘴巴呼吸，而不是用鼻子呼吸，然后要赶快的改善，越小改善越好。打鼾好像我刚才说的是不正常的，为什么呢？因为打鼾意味着你是在睡眠中持续的缺氧。在你睡觉的时候缺氧会发生什么事情？好，我们想象，你把你的身体想象成一辆车，每个人车保养的是什么？引擎就好像我们的心脏，
如果有一天你的心脏绞痛，你就会马上去看医生了，对不对？因为你怕你的引擎坏了，心脏病。可是你有没有想过，一辆车多么好的车，多么好的引擎，如果它没有汽油的话，会怎么样？我们的氧气就好像汽油 petrol，你没有泵油，没有打油的话，你的车也不会走的啊。所以很多人忽略了这个氧气。打鼾在睡眠中缺氧，就是代表你的车已经没有油了。你的车没有油了，你的身体的零件多么好，都是不能够操作的，而且你的身体的那些零件会慢慢的坏掉。打鼾是睡眠呼吸中止症或者是睡眠窒息症的其中一个症状。打鼻鼾呢，睡眠呼吸中止症呢，男女的症状不一样的哦。有时候好像我刚才说的，太太年轻的时候没有打鼾的我，可是老了哇，一下子什么问题都来。我现在就解释这一个男女大不同。男生非常非常 classic 的，年轻的时候刚开始是呼吸的声音大，可是很多你都会看到嘴巴是微微张开的，越老嘴巴张越大，因为那个肌肉的那个松弛度越大。那过后呢，二三十岁的时候，拍拖的时候，偶尔啦，偶尔打鼻鼾。刚刚结婚的时候，有了，有时候去应酬回来就打鼾比较大声，有时候又没有哦，只是有听到比较大的呼吸声。然后结婚20年后，哇，开始打鼾越来越严重了。再多一个40-50年，我不能睡在一起哦，晚上会被他吵醒，因为太太晚上有时候会浅睡。那也是女生睡眠窒息症的其中一个症状，跟男生不同。男生是睡到像猪这样。然后呢，等他的打闭鼾越来越严重，那个呼吸管道越来越阻塞，晚上睡觉的时候会窒息的时候，他就会开始睡不着，晚上就会醒来很多次，会有夜尿。然后呢，醒来了很难睡着，因为整个身体的那个机能已经不对了。那男生呢，通常在开始打鼻鼾的，开始有睡眠窒息症时，他会很嗜睡，不管睡多少个小时，早上醒来都是会很爱睡。驾车驾到一半，停在红绿灯前面，会不小心睡着。看报纸、看戏，只要没有走动，就会很容易睡着。这个是睡眠窒息症的其中一个症状。然后会肥胖，喝水也会肥，吃东西也会肥。年轻的时候就讲应酬啊，没有顾吃啊，然后过后开始身体出状况了，肥胖了，然后就开始减肥，可是就很难减肥。为什么呢？因为睡眠不好，没有进入熟睡，没有进入熟睡，身体的一些荷尔蒙就失调。在熟睡的时候，其实是会有很多荷尔蒙产生，而且这些荷尔蒙会调节你的身体。这个我就不多说了，因为在4月的时候，应该还会有一个是讲关于睡眠素质的哦。所以在你步入中年的时候就开始血糖 borderline，血压 borderline，不管怎么照顾饮食都 borderline，因为荷尔蒙失调，在睡眠熟睡时候应该要产生的一些荷尔蒙没有，所以这些人就会说，哇，我喝水都会肥的我减肥了一下哦，我一随便吃回去又胖又复胖，这个是代表你身体功能出了问题，而且很多睡眠窒息症的病人很难很难调理那个体重。我们很多时候要治本，除了饮食，除了氧气，我们还要 make sure 他们是有进入熟睡，进入一个很好的那个睡眠期。那男生很多这些症状呢，有这些症状就代表其实你是高风险群啊，睡得太久都会觉得累，半夜莫名其妙起来尿床。小孩的话就是尿床，5、6岁、7、8岁还是要穿 pamper 睡觉的会尿床，白天就没有这个问题，那有可能他是没有进入熟睡，小孩也是有睡眠窒息症，所以家里有小朋友的可能要注意，醒来的时候口干头痛会卡痰。打呼的时候，有时候会被自己的打呼声呛醒，会呛醒，那是因为你已经完全阻塞了。哦，这是男生的症状，女生的症状又不一样哦。年轻的女性如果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话，几乎100%都是不打鼾的。为什么？因为女生有女性荷尔蒙，女性荷尔蒙呢是会帮助提升肌肉的张力的。哦，
女生怎么知道她有呼吸中止症？她的呼吸很急促，用口呼吸，很目的的哦。那个有时候会很开心，有时候很情绪化。我常常呢会有一些焦虑症的症状，有时候很焦虑，好像妈咪，我很焦虑，很焦虑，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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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点点小事就会刺激到他。还有呢，就是他会有很明显的那个，你看他的站姿跟坐姿，这边都是很紧绷的，这里常常咬紧牙根，紧绷，有一些甚至有失眠的状况，很累了，可是很难睡得着。然后还有就是颈椎这边很酸，头痛，早上醒来也是有时候会头晕晕痛痛，这个是因为那个姿势。睡眠窒息症的人呢，当你看他的站姿坐姿，他的头永远是向前倾的，这是跟结构有关系的。口呼吸的人，其实整个下巴、整个脸部会往下和往后生长。当你的舌底上颚的时候，你的舌头是 GPS 来的，它会帮助你的上颌和你的脸部这边向前发展，而且会变宽。所以舌底上颚其实是对我们的身体面部的一个发展造成很大的影响的。所以当整个呼吸管道是在面部里面，面部结构里面的。当整个面部结构变窄变小的时候，你为了要撑开呼吸管道，你的站姿和坐姿需要这样，我们叫 forward head posture，整个头会向前倾的。当你的头向前倾的时候，你会拉扯到这边的神经线，所以会长期头痛。OK，然后呢，一旦更年期后的2、3年，肌肉松弛，没有女性荷尔蒙了过后，那个症状就会比男性更严重，一下子打鼾、睡不着、肥胖，或者有些很瘦，不过会开始头痛，然后高血压、糖尿病全部都来了。这个时候，很多人就会开始求医，而且女生很多，她会说，我心跳不规律，突然间感觉到自己的心跳，可是去做健康检查，诶，又没有问题，心脏科医生说没有问题啊，你的 engine 很好啊。不过在晚上睡觉时候也是醒来会感觉到自己的心跳，那是因为你在睡觉的时候缺氧，你醒着的时候没有缺氧。哦，因为这边很多人家里可能会有小朋友，我觉得可能要让大家知道儿童的睡眠窒息症症状，因为睡眠窒息症很多时候是会有一些遗传的成分在里面的。那么小孩子如果他开始张口睡觉，小孩子不应该有黑眼圈哦，睡不稳，我们叫 helicopter baby，好像 helicopter 这样转来转去，翻来覆去。哦，那个不是烂睡哦，那个是睡不好。为什么他转来转去，翻来翻去？过后你看到他腹睡的时候，或者像青蛙这样子睡的时候，他就会睡得比较久，因为他这样子睡时，他会撑开他的呼吸管道。然后他们会讲梦话呀，会发噩梦。可是他有梦魇的时候，他发噩梦，早上醒来的时候他会不记得的，不然晚上会坐起来，哭，然后又再倒下去睡。那个是代表他的睡眠的那个层次，他已经被影响了，已经进不到熟睡了。进不到熟睡的小孩子会怎么样？会过动，专注力会下降，学习能力会下降。很多人就会说，我这小孩子坐不稳了，他其实是睡不好。小孩子睡不好，当然坐不稳了。那你会看到他的脸型越来越长，越来越窄，面部越来越平扁，这个苹果肌越来越不见掉，牙齿会开始越来越不齐。所以刚才你们很奇怪，为什么牙医会看这个？当我们在小孩子的时候，我们看到这种症状，小孩子牙齿不齐，没有位置生长，其实代表什么？代表你整个脸部的结构变窄了。所以在这个时候，我们不是等到他完全牙齿长完了，拔掉几颗牙去绑牙 no。可以的话，我们要扩张牙弓，扩张了牙弓过后，把物质扩张，因为它还在成长，然后再教他的舌头复健，教他的舌头回家，让他的舌头继续的引导整个物质继续的成长，这才是正确的做法。所以我们是帮忙治本，把整个这个呼吸管道的那个空间扩张，然后再继续做一些复健。
另外一个要教大家看的就是，其实你看你的舌头，你就知道你是不是潜在的打鼾族。你可以对着镜子张开嘴巴，伸舌头。像你喉咙痛去看医生，医生讲哦，给我看你喉咙。如果你是那种可以直接看到喉咙的，那么你可能就没有什么打鼾的问题，因为你的肌肉张力还是有的。如果你只要都看不到了，那医生还要放一个东西进去压了，你又这就代表你的后舌跟那个肌肉是在睡觉的，没有做工的。那么肌肉它好的一点就是，我们发觉到哪一个肌肉懒惰，我们其实可以把它训练起来，那个就是叫做口肌训练，口部、面部的肌肉训练。所以打鼾，当你要治本，很多时候我们都是做口肌训练，尤其是老爸老妈。老人家70、80岁开始打鼾，20、30年前呢，之前没有打鼾，20、30年前你的那个结构都是那么窄了。如果20、30年前你没有打鼾，没有睡眠窒息，你是最近几年肌肉松弛了才开始打鼾，那么练这一些肌肉，做一些复健，就会减少打鼾的问题。减少打鼾的问题，其实就代表你没有持续的缺氧。所以很快的让大家知道，睡眠呼吸中止症其实会影响到我们的血氧含量，有些人会心律不整，然后这些全部都是有可能带来的影响。有些人夜间突然间就没有了，越来越年轻化，那是因为现在很多年轻人有这一种问题。而且另外一个很重要的是，当你的睡眠素质不好，你没有进入熟睡，你的记忆力会衰退，而且会失智。Alzheimer 艾滋海默症，它其实是因为你的脑细胞里面很多那个很多那个比较大的那个蛋白质，我们叫毒素，OK？那毒素全部 clump 在一起，这些毒素其实是在你睡眠熟睡的时候，Stage 3第3期的睡眠期的时候被扫出来的。你的身体本身会把毒素排出来的，可是当你睡觉没有进入这一个熟睡期，因为你要进入的时候，你的呼吸就终止了，然后你的身体就会叫你起来起来，那么你的肌肉又会紧实，所以这一些其实会导致越来越年轻化，记忆力衰退会越来越年轻化。打鼾和牙齿有什么关系啊？像我刚才说的，因为打鼾就意味着你整个呼吸管道很窄小，很多时候是因为面部和口腔结构慢慢变窄小。另外一个就是我们会看舌头，舌头没有回家，这个我们是舌头回家。baby，当你打开他的嘴巴时候，你会看到，诶，舌头是贴在上面的，这个是自然的。baby 应该是用鼻子呼吸的，所以有鼻子塞的 baby， 没有喂母乳的 baby， 很多时候他们已经缺乏了这个训练。打鼾和牙齿有什么关系呢？很多时候我们牙医看到的是牙齿不齐了，舌头好像很大，其实舌头是口腔窄小了。有时候我们会发觉到，舌头为什么不能回家？因为舌根很短啊，舌根很短，舌头不能回家，这是天生的、先天性的。在 baby 的时候就会很难喂奶，在这个时候应该就要被剪掉，做一个小手术剪掉。还有就是磨牙，很多来找我们磨牙的病人，其实是因为他们睡觉的时候呼吸管道太窄了，完全缺氧。当你身体缺氧的时候，你就会以磨牙的方式，移动你的睡觉的姿势的方式来撑大这个呼吸管道。磨牙、咬牙，你不应该打他一巴叫他醒了。以前我弟弟磨牙的时候，我的婆婆就讲拿那个拖鞋扒他一巴就不磨了。是真的啦，你把他从熟睡变到浅睡，他当然不磨牙啦，因为肌肉的张力有嘛。熟睡的时候肌肉张力是比较低的。不过如果你持续的把他这样子扒醒，他的睡眠素质就不好。还有我们要看一下他的那个肌肉是不是有张力。如果年轻的时候肌肉都没有张力，那么老了过后就会更糟糕。所以口呼吸其实是睡眠窒息症的一个主要元凶。治疗方案，目前的一些治疗方案还是戴呼吸辅助器呀、戴牙套把下巴拉来前面啊，做一些镭射让那个肌肉紧实啊，这些我可以告诉你，它是有效的，不过是治标不治本啊。这就好像轮椅，你不能走路，你坐轮椅咯。这个就好像那个拐杖，拿一些东西帮助你的肌肉撑大你的肌肉咯。
这个就好像人家做那种拉那个脸部肌肉的治疗，你照了镭射就会紧实。不过如果你真的要治本的话，还是要靠一些口肌训练，一些呼吸训练。好，我本身也是有学过这些呼吸训练，所以我也是呼吸训练师。没有办法，当你做睡眠窒息，你一定要教会他们怎么呼吸，然后要把牙弓扩张。小孩子通常我都不想的咯，直接把牙弓扩张了，再教他的舌头回家。所以整个治疗方案其实就看你的身体缺少哪一个部分，把它放回去，那么再教你的身体重新运作，然后让你的整个身体可以持续的工作，不要靠医生，不要靠牙医。预防胜于治疗，所以刚才我让大家知道小孩子要怎么知道家里的小孩子其实有打鼾的一些症状，在他打鼾之前，或者如果他已经开始打鼾了，马上带他去找一些专业的受过训练的，可以找一些受过这种训练的牙医，可以找一些耳鼻喉医生，可以找一些小儿科医生，如果他们有受过这方面训练，他们会找到那个根本问题。所以其实如果你问我，睡眠窒息症打鼾是一个团队治疗，因为我们要看到底是在哪一个层面出了错，然后再把这些小小的拼图放回去，然后再教你的整个身体重新适应过，这个我们就叫做复健。所以在我的团队里有复健师，打鼾是不正常的，打鼾是健康亮红灯的一个警号，而且它也是睡眠窒息症的一个前兆。好，谢谢。